玩就抱抱，不论是身心灵，追赶跑跳碰，台东怎么玩都行。Yes， 不管有来过没来过，跟谁来过，还是要开心玩的吧。这一次跟着欣婷和婉珍，咱们一起回味一下我小时候远足的知本森林游乐区。你若来台东，请你小酒伴，滴粉洗温泉，互你心开换。哎呦，站不稳！这一集怎么这么好？我们要泡温泉哦。怎么了？后退，后退，后退，为什么要后退？泡温泉啊！再后退，还要再后退，再后退，再后对退。对，好，这边大家应该看得出来这边是哪里了啦哈。我们是在知名的知本温泉地区，所以我们站在这里的意思是，今天要爬山吗？就跟泡温泉有类似异曲同工之妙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泡的是芬多精。话不是说我们赶快去爬山吗？我不要爬山！你先穿运动服哎。温泉啊，这个园区这么大，我觉得我的脚还没有准备好。脚的部分，见人就是矫情，不怕，我们就当做来散步消暑嘛。哦，好啦，走啊！喂，听不到哦，走！前一秒还在喊怕累啊，现在玩得挺开心的，还爱嘞。真的耶，走进大自然就很自然的开心起来了。更何况这边不但可以散步，这些人工设施让散步不无聊。知本国家森林游乐区的步道设施是最大的特色，景观步道起于游客服务中心，终于瀑布，沿途经过植物园区、山庄、花园、水流脚底按摩步道等等景点。全程约45分钟的路程，比较适合老人和小孩漫步哦。知本森林游乐区位在台东县卑南乡温泉村，园区内林相丰富，设有森林浴步道、溶印步道、好汉坡等设施。你刚刚说什么？好汉坡？我怎么有一种不祥的预感？不祥？不会啊，我们人肉体都已经站在这边了。你应该就知道接下来要做什么了吧？我觉得时间有点晚了，我先回去煮菜。没有，七早八早的，你该回家了。好好的振作，好好的面对现实，人生嘛，什么都要挑战啊！接下来挑战时间啦。这个游戏很简单，怎么说呢？就是猜拳。看看一下我们后面的阶梯，我们以猜拳来决定胜负。猜5拳，每一拳赢的人可以上去3个阶梯。5拳完了之后呢，输的那个人就要被彩妆伺候。好，再来咯。耶，终于是我赢了，高兴到有点语无伦次。现在就进入大惩罚时间。终于轮到你了，请把你先让我哭一下，你先让我哭一下，现在有点没有办法接受现实。我已经想好要画什么，我不会画得太丑。你不会画到我的牙齿吧？不会，没有，怎么会画在正常的地方呢？来，闭着。好，我开始了。既然来到了这里，就要跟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。好汉坡步道长呢约320公尺，高度落差150公尺，是民众可以来挑战的步道。看了好多树，芬多精真的让人觉得好舒服，心旷神怡。所以就是观众朋友有空的时候，都说我不舒服了，好了啦，赶快啦，我要去洗脸了啦。
好啦，为了观众的眼睛舒服着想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台东萨拉玛，拜拜。